男孩第一次请女友吃炸鸡，不料女友早已被恶魔附身，强烈的恐惧使他每根骨头都在颤抖。下一秒，恶魔突然出现，女孩瞬间崩溃，将叉子刺进自己的喉咙。男孩看着血泊中的女友，悲痛欲绝，殊不知幕后真凶竟是这个充满诅咒的圣餐娃娃。2023西班牙最新恐怖片《惊悚来袭》。友情提示：本片全程高能，赶紧艾特上好友一起抱团观看。转眼间来到20世纪80年代末，这天小美和家人陪妹妹一起参加了人生中最神圣的圣餐仪式，可无知妹妹却不以为然，回家后直接将十字架丢进了垃圾桶。小美发现后，当场把她训了一顿。镜头一转，小美在翠花的邀请下，偷偷来到郊外的夜总会激情狂欢，离开时却被出租车无情抛弃。就这样，两人走在宁静深邃的小路上，黑暗使周围变得更加阴森恐怖。就在两人一脸绝望时，一辆汽车缓缓驶来，司机一脸坏笑，让翠花更加害怕，劝小美千万不要上车。可单纯的小美却不愿放弃这次机会，结果没走多远，男孩直接把车开进了树林。小美彻底慌了，终于体会到人间险恶。就在几人争吵时，一个白影突然从车前闪过，他们以为中了人，赶紧下车查看，然而这里根本没人，只在地上看到一个诡异的娃娃。就当小美捡起的瞬间，黑暗中突然传来恶魔的低吼声，仿佛一双眼睛在注视着她，暗示着不好的事情即将发生。第二天，小美手臂上就出现奇怪的疤痕。就当她一脸疑惑时，浴帘突然关闭，小美赶紧上前查看，结果什么也没发现。紧接着，墙上的灯光开始疯狂闪烁，衣柜门也被莫名打开。下一秒，恶魔突然出现，一把将她拉进恐怖的幻境之中。小美害怕极了，在枯井里拼命的挣扎。父母听到惨叫后，用力撞开房门，看到小美一脸无神的躺在浴缸内。最后在母亲的呼唤下，终于将她带回了现实。小美以为是那晚喝多所造成的，并没在意，想让翠花和她一起寻找娃娃的主人。而翠花却劝她忘了那晚的事，因为小镇上一直流传着一个恐怖传说，有人说她像新娘，也有人说她是穿着圣餐服的女孩。不管他们看到的是谁，一旦惹上就会遭到恶魔的诅咒。小美以为那只是骗小孩的故事，第二天果断找到神父，将那晚看到白衣女孩的事说了出来，怀疑那天参加圣餐仪式的女孩中有人发生了意外，不然这个娃娃怎么会出现在野外？神父接过娃娃后显得一脸凝重，表示这是一个很久以前的娃娃。小美询问无果，只好转身离开。从神父的眼神中不难发现，似乎对她隐瞒了什么。这天，小美发现手上的疤痕越来越大，问翠花是否一切正常，没想到她身上比自己还要严重。两人以为有人在药里掺了假，直接跑到游戏厅找大壮算账。此人正是那晚送她回家的司机，另一个男孩是他店里的员工小帅。大壮认为他们只是皮肤过敏，和自己没任何关系。当他们离开后，大壮解开衣领，也露出同样的印记。看来那晚闯入树林的人全部感染了污秽。很快，翠花这边就发生了怪事。这天，她正在酒吧上厕所时，隔壁突然传来咣咣咣的声音。翠花明白对方的意思后，果断把纸递了过去。可当她出来洗手时，对方依然敲个不停。翠花瞬间暴怒，准备将其暴揍一顿。可打开门后，里面根本没人。就在她一脸疑惑时，手指竟从第一个坑位滚了出来，就连厕所门也开始疯狂摆动。翠花被吓坏了，赶紧冲出酒吧，打电话向家中的小美求救，告诉她自己也遭到白衣女鬼的袭击。这时耳边突然传来恶魔的低吼声，翠花颤抖着向后看去，瞬间被带进了幻境之中，开始在水里拼命的挣扎。幸好小美及时赶到，将她从死神手里拉了回来。这时翠花终于意识到，如果传说是真的，那天接受圣餐的女孩都会有危险。现在他们必须将这件事告诉所有人。此时大壮这边也遭到恶魔的袭击。下班后，男人正在办公室里打飞机，突然被一阵游戏声强行打断。出来查看后，发现已经断电的游戏机居然还在运作，下一秒又突然关闭。大壮以为有人搞的恶作剧，抄起棒球棍开始到处寻找。这时游戏厅所有机器开始不停的闪烁。就当大壮一脸惊慌时，恶魔突然出现，大壮彻底被吓尿了，赶紧跑出房间，驾驶汽车向家中跑去。就当他以为自己逃出魔爪时，恶魔再次出现，汽车瞬间失控撞向路边的货车，大壮被捅成马蜂窝，当场下线。小美看到后第一时间报了警。小帅得知老板死后更是泣不成声，看到小美手臂上的斑点后，对他们讲起关于圣餐娃娃的故事。几年前两个女孩被恶魔附身后，身上开始出现奇怪的斑点，总感觉恶魔无处不在，最后在恶魔的蛊惑下全部自杀身亡。说的正是电影《开始自杀的女孩》。为了解情况，三人立马跑到修理厂找到女孩的男友。当他们提到白衣女鬼时，男孩情绪突然转变，不想回忆那段痛苦的记忆。当小美拿出那个圣餐娃娃后，终于说出了实情。自从女友捡回那个娃娃后，精神逐渐崩溃，总说有一个小女孩在袭击自己，后来被诊断为吸毒导致的精神病发作，可接受药物治疗后却无济于事，最后彻底崩溃，当着她的面割颈自杀。同一时间，妹妹也在房间内上吊身亡。据说这个娃娃的主人是一个在接受圣餐仪式后神秘失踪的女孩，神父应该知道其中的秘密。很快几人再次来到教堂，可找遍了整个房间都看不到神父的
的身影。房间有一台老式胶片机，正播放着一段82年举行圣餐仪式的视频，桌上还特意摆出那些女孩的资料。这时，一个抱着娃娃的女孩出现，经过对比后发现，她就是当年那个失踪的女孩玛丽索。就在这时，房间内的灯光突然闪烁起来。翠花察觉到危险后，劝几人赶紧离开。话音刚落，就被一股神秘力量推出门外。同时，小美也遭到袭击，被推进另一个房间，发现神父早已遇害，大门紧锁，将三人彻底分开。随后，恶魔封闭了所有门窗，直接穿过视频来到现实世界。瞬间将小帅带进狭窄的隧道，小帅拼命逃跑，恶魔在后面向他步步逼近。就当他即将到达出口时，被恶魔一把拽进了深水之中。此时，现实中的小美终于推开房门，重新和翠花会合。随后，两人一起推开房门，把小帅成功救了回来。这时，小美突然想起，当时在妹妹的圣餐仪式上，有一个看似不太正常的女人向她询问过女儿的下落。小帅猜测她说的人应该是梅姨，因为自从他女儿失踪后，每年都会去那里寻找。但听人们说是爸爸杀死了女孩，就当几人讨论时，翠花的父亲突然出现，强行将其带走。回家后将翠花臭骂了一顿。就在两人争吵时，房间的灯光又突然闪烁起来。翠花知道恶魔即将来临，直接冲进厨房，用木棍顶住房门，拿起餐刀做好战斗准备。下一秒，恶魔突然出现，再次将他带进了幻境之中。父亲听到惨叫声，果断撞开房门，看到面目狰狞的翠花，赶紧上前施救。然而就在翠花醒来的瞬间，下意识挥刀疯狂刺向眼前的父亲。与此同时，小美和小帅已经来到了梅姨家，从她口中得知小女孩得了一种怪病，全身长满了诡异的斑点，因此遭到所有人的唾弃。那天举行圣餐仪式后，本来在一个废墟玩耍，后来便消失不见，直到现在还没找到女儿的尸体。就当小美继续追问时，暴躁大叔突然出现，两人只好落荒而逃。回到游戏厅后，翠花很快找了过来，为了彻底摆脱恶魔的纠缠，三人立马来到废墟，决定找回女孩的尸体。很快，小帅就发现了那扇熟悉的铁门，断定女孩的尸体就在里面。三人钻进狭小的隧道后，终于见到幻境里的场景以及那个充满恐惧的枯井。小美迫不及待地上前查看，被翠花及时制止。这时手电筒突然闪烁起来，下一秒小帅被一股神秘力量击飞，小美也被拖进了枯井之中，直接跌到了井底。这时一个严重腐烂的尸体突然出现在眼前，以诡异的姿势向她缓缓走来。小美被吓得魂飞魄散，但她又无路可逃，任凭女孩抚摸着她的全身，最后一把扑进她怀里。小美想起女孩生前被孤立的悲惨遭遇，知道她渴望得到别人的同情，强忍内心恐惧和女孩紧紧相拥在一起。这时枯井里水位突然上涨，将两人彻底淹没后，小美根据女孩的记忆终于看到了所有真相。原来小女孩长出奇怪的斑点后，不断遭到同学的排斥和嘲笑，就连自己的父母和神父也逐渐变得冷漠。女孩幼小的心灵遭到重创后，直接跳进枯井结束了一切。随后他们将尸体捞出送给女孩的父母，以为这样做就彻底摆脱恶魔，成功解除了诅咒。可事情并没这么简单。回家后突然看到妹妹手上也出现同样的斑点，就当几人疑惑时，房门突然关闭，房间内的灯光又开始闪烁起来。刹那间屋内狂风大作，所有东西被一股神秘力量彻底掀飞。一切平静下来后，衣柜里突然传出恶魔的低吼声，紧接着一个可怕的恶魔出现在众人面前。随着一声惨叫，所有人全部下线。原来女孩并不是诅咒的源头，自从狗狗给她捡回那个娃娃后，就遭到恶魔的诅咒，从那以后身上长出那些奇怪的斑点。后来在恶魔的蛊惑下跳进了枯井，恶魔在人间撒下诅咒，用可爱的外表掩盖邪恶的本性，等待下一个倒霉蛋的到来。